据外交部官网显示，5月20日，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宣布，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、中央政法委书记陈文清将于5月21日至28日应邀赴俄罗斯出席第11届安全事务高级代表国际会议，并举行中俄执法安全合作机制第8次会议。